服是这个基督的门徒与天国的文化，我们来看一处的经文，在马太福音。马太福音，我们看第十章。第十章第18节到25节，好，这里我们来思考神的话语。这里说，耶稣在加利利的海边行走，看见弟兄二人，就是那称呼彼得的西门和他兄弟安德烈，在海里撒网。他们本是打鱼的，耶稣对他们说："来跟从我，我要叫你们得人如得鱼一样。"他们就立刻舍了网，跟从了他。从那里往前走，又看见弟兄二人，就是西比泰的儿子雅各和他的弟兄约翰，同他们的父亲西比泰在船上捕网。耶稣就招呼他们，他们立刻舍了网，别的父亲，跟从了耶稣。耶稣走遍加利利，在各会堂里教训人，传天国的福音，医治百姓各样的病症。他的名声就传遍了叙利亚，那里的人把一切害病的，就是害各样疾病、各样疼痛的、被鬼附的、癫痫的、瘫痪的，都带了来，耶稣就治好了他们。当下有许多人从加利利、底加波利、耶路撒冷、犹太、约旦河外来跟着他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父神，我们恭敬地将这段时间交在你的手中，求神你的宝座建立在我们当中，因为你的子民用圣洁的嘴唇和清洁的心来侍奉你，来高举你的荣耀，来敬拜你。今天主，我们说我们要高举耶稣基督的圣名，让主你高高举起来的时候，就要吸引万民来归向你。主，我们的心更是要来贴近你。今天求你这个早上，主啊，这个中午我们来敬拜你的时候，主啊，你的圣灵就大大的充满在我们当中。主，因为你的同在是如此的真实，以致主我们知道，我们不只是我们在敬拜你，我们可以感受到天君、天兵、天使都与我们一起来敬拜朝圣主我们的大君王耶稣基督。所以主啊，让你来掌权，以致你的会在饭铺的时候，主我们的心都能够被你来震撼摇动。主啊，因为我们的心要单单的只为你而活而仰望，因为主啊，你说活着为了基督，死了就有益处。主啊，让我们这一生为你摆上的时候，主啊，你使用我们，你刚强我们，你使我们在你的国度上有份，以致我们在你的国上可以被建造、被使用、可以被差派。主啊，你今天你的高莫落在我们的身上。主啊，高莫我们每个人的生命，使我们有耳的就能够听到神你的话语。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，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。Amen。刚才我们读到的圣经呢，是这个耶稣呼召门徒。有读过这篇经文吗？有听过这样的信息吗？你们要做主的门徒，那你做了主的门徒，你做的怎么样？那今天在教会里面呢？我发现到来教会的人都心态都不大一样，有些人来教会就是因为，被人关心，有没有？很比较普遍的哈，因为有人关心他，然后他来到教会，来教会觉得说教会有温暖啊，有爱有关心，然后就来了，然后慢慢他觉得有喜欢这里的团契，啊，团契就是说我们有彼此交流啦，沟通啦。啊，我谈心事，你谈心事啊，我大家成了好朋友，啊，教会就变成一个家哈，这不是有问题的，这是 OK 的 ，OK， 这是也是好的哈，因为教会本来就是一个家，圣经有解释，其实我们教会就是一个家，我们应该在家里面有很好的关系团契。但是呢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议题，就是说什么呢？很多时候我们在教会里面，慢慢的哈，就不再把上帝放为中心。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，就好像如果你的家里面，你的爸爸是什么呢？
一家之主吗？爸爸，但是有多家里，爸爸不是一家之主吗？爸爸是赚钱的工具哈，啊，把钱拿回来就是哈，我们有钱花就不管他老豆怎么样了啊。但是不是这样的？在神的国度里面，在马太福音这本书里面呢，我们谈到的是天国的君王，天国的国度，就谈到一位君王要来统治这个建立这个国度，然后他要统治国度，然后我们也看到他要统治国度的时候，国度里面有君王，也有什么呢？也有国度里面的百姓，所以耶稣基督他就呼召他的子民进入他的国度。所以如果你今天来教会呢，你不只是来团契，你也不是来一个所谓的家，而是进入神的国度。因为有一天如果你不在这里的时候，是不是你不再属于神的人呢？不是哈，好像我们看到 Debra 啊，他来自恩典堂，但是在神的国度里面，哪一间教会都是神的家。这个观念很重要啊，不是说哦，这里的教会才是我的，别的教会不是我的家。所以这个国度的观念很重要。那耶稣在呼召门徒的时候呢，门徒需要懂得和认识这位呼召他的主是谁，然后为什么要呼召他。今天同样的问题落在你的身上，你很清楚明白你为什么要来教会，你为什么要跟随耶稣，还是你来是因为我们有团契，然后我们有一群人在这里。所以这个观念很重要，如果你没有这种的体验呢，那恐怕有一天你的朋友走光了，你觉得我留下来也没有意思哈，啊，我的朋友都走光了。所以因为我在教会里面24年了，够长吧，24年了，不是很长很长，但是应该是够一段日子了。所以我可以见证到好一些人，尤其是年轻人啊，年轻人，你今天在这里并不代表你永远在这里啊，年轻人你特别要经过考验。什么考验呢？那就是你能否持续的工作，不断的在基督的国度里面成长，被建造，然后被拆坏。耶稣说什么呢？耶稣在他的大使命里面，耶稣要离世的时候，他说去使万民做恩典堂的会友，做我的门徒，凡我吩咐你们的都叫他们遵守，我就怎样呢？常与你们同在。所以神就有一个应许，如果我们教导门徒、建立门徒呢，神就肯定会在这间教会里面。当然我们说敬拜神就会在当中，但是今天的敬拜也有一个危机哈，就是我们很 enjoy， 就是很享受那个音乐，多过享受神的同在，这不一样的东西哈。那如果你享受神同在，音乐再怎么程度呢，那是次要的。当然我们说音乐一定要提升，因为神是卓越的神，神是优质的神，对吧？神不是乏等的神，神不是那种劣等的神。所以你来到教会的时候，你要明白为什么你来到教会。耶稣在呼召门徒的时候，请问门徒认识他吗？那你不认识一个主，你怎样跟从他呢？耶稣认识他吗？啊，这个门徒认识耶稣吗？如果你看这个，我们来看一处经文，在约翰福音那边，约翰福音应该是在第一章啊，约翰福音第一章35节，这里说再次是。约翰同两个门徒站在哪里，他看到耶稣行走，就说看啊，这是神的羔羊。两个门徒听见他的话就跟从了耶稣。耶稣转过身来看见他们跟坐，就问他们说你们要什么，他们说拉比，就是老师、夫子的意思，在哪里住。耶稣说你们来看，他们就去看他在哪里住，这一天便与他同住。那时夜有深圳的听见约翰的话，跟从耶稣的那两个人，一个是西门彼得的兄弟安德烈，他先找到自己的哥哥西门，对他说：“我们遇见弥赛亚了。”于是去见耶稣。耶稣看见他说：“你是约翰儿子西门，你要称为基法。”
又次次耶稣想要往加利利去遇见腓力，就对他说来跟踪我，这腓力是本身他人。好，这样我们看下去的时候呢，耶稣就不断的在招募他的门徒。那今天你必须明白，你今天之所以可以称为神的儿女，那是因为你成了基督的门徒，你因为有耶稣基督，所以你成为神的儿女。当耶稣在呼召门徒的时候呢，门徒怎样呢？他们怎样来回应耶稣呢？他们就立刻舍了网，然后呢就跟随了耶稣。这里还说一句话，刚才你们注意了，别了父亲啊，别了父亲，有没有？所以要跟随耶稣基督其实是一个很考验的事情。今天我们不是走进教会就是成了耶稣的门徒，不是这样子，也不是你上了101、2013的一个课程啊，还是上了巴斯麦克的就业开会啊神学的课程啊，创世纪啊，你就成了耶稣的门徒。当时耶稣有没有开101、201啊？没有。耶稣开什么课程？耶稣开了什么课程？耶稣没有开课程。有，耶稣开课程。耶稣的课程就是在加利利的海边，当耶稣传讲天国的福音，当耶稣医治病人，当耶稣叫死人复活，当耶稣向撒玛利亚传道，等等，耶稣的整个生命就是在建立门徒的生命。所以你要学习做门徒，不是从知识那边而已来找，你必须从耶稣的身上来找。你今天必须看到耶稣，摸到耶稣，听到耶稣，跟耶稣同行，你才能够做耶稣的门徒。今天你有没有也跟耶稣同在？有没有以马内利？耶稣神与我们同在。所以如果今天你感觉不到上帝跟你同在，那么你要来反省一下，你是不是主的门徒。当然你感受不到并不代表你没有机会，而是这个信息需要邀请你来走入这个与耶稣同行的道路，你才能够真正成为耶稣的门徒。今天耶稣呼召人来跟从他，今天依然耶稣还是一样来呼召我们。你要知道，当这个西门彼得还有他的兄弟安德烈，当然还有约翰雅各腓力，他们来跟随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其实他们已经做过别人的门徒。谁啊？约翰哦，刚才我们读到了哈，我们蒙查查读了也不知道读什么。他们就是做了约翰的门徒。约翰是谁呢？就是施洗约翰啊，就是耶稣基督的开路先锋。耶稣还没有来之前呢，他先出来，他是住在旷野，然后吃蝗虫野蜜，然后在旷野发出声音说：“修平主的道，修治他的路，预备主的道，预备主的道路。”啊，指出人的罪。法利赛人啊，你是毒蛇种类啊，你要悔改啊！不要说我是亚伯拉罕的子嗣，你要借出以悔改相称的果子来。所以他是要人心先悔改，才能够做主的门徒。所以这些门徒其实他们已经什么呢？已经经过了悔改的道路。也就是说，你从开始到主啊，我得罪你，这是你开始认罪。你开始认罪，并不代表你已经成了门徒。就像当时的这四个门徒，他们已经认罪了，他们在施洗约翰的面前受过水礼了，就像你们有些洗过礼了，所以做正确祷告、敬过礼，还没有成为耶稣基督的门徒，他必须来跟从耶稣才是主的门徒。所以听到吗？你不是来主日准时一点来，一点准时下课，那我们是主的门徒。主的门徒，我在说你必须看到耶稣。你的生活有没有看到耶稣？有没有？你只要看到耶稣，你只要看到耶稣，有没有看到耶稣？有没有听到耶稣？圣灵有没有向你说话？圣灵有没有启示你？你在生活里面，你有没有看到神的作为和工作在你身上？就教会里面有时还是需要见证的啊。弟兄姐妹上去了啊，上个星期我的钱包不见了，我祷告，我身上有个感动啊，我讲就讲我的见证哦。我有一次我的那个 pass bank book 应该是 bank book 还是 passport bank book 啊，
找来找去找不到，哇，找好多天了，自己塞在那里都不知道，因为要塞在隐秘处啊，塞到自己都不知道，他就跪下来祷告，主啊，怜悯我，找到这个贝壳。哎，很奇妙，就是在那个书这么大堆里面，就设在那边，就是拿到了。还有更奇妙，我的 Rolex 啊，用车的 Rolex， 那个嘎啦，你知道吗？嘎啦就是他的那个身份证，车证。啊，找不到，然后是找来找一个星期了，那个是找一个星期，最后一天，又是星期六，星期六我又不知道他开半天呢还是开整天，那星期五我又有服侍啊，下午要教课，找了好久，找家里都找，要跑到教会找，后来呢真的是要写鬼要祷告，是吧？我真的找不到了，我进去了，但是这个自己已经今天，三点半我就要教课了。那我一点两点的这样的时候，我还在找啊，一点多的时候，因为还有一点点时间了，然后圣灵就给我两个字，敬拜，敬拜，开始敬拜，不是敬拜呢，我就去找敬拜，然后我就想我一个敬拜的法，我有教敬拜的课嘛，我就敬拜的法门去找，哎，这怎么搞了？就放在敬拜的法里面，因为有一次我。太忙了，就随便丢下去，就有时候是这样啊。太忙就放了，就丢了，就跑掉。你以为还记得？所以你看到圣灵可以在我们生活里面，在找东西的时候，都可以让我们看得到啊，神可以在我们生命中。所以你做主的门徒，当然也不是整天在找东西才找他啊，没有事就不找耶稣。我的意思说呢，耶稣应该在你的生命里面，应该是很活生生的。所以他们在跟随耶稣的时候，他们不是因为要方便，我找东西要找耶稣就可以找到，还是今天呢？啊，我祷告，我的身体就健康一点，我的身体就好一点，啊，我的这个关系感情就好一点，啊，耶稣就帮我最后一个白马王子，还是白雪公主，啊，耶稣就祝福我的家庭，耶稣就看顾我平安，这是一般上很多来教会的时候我们都求的东西。但是在做主的门徒，我们看主的门徒最后他们怎么样？这十二个门徒怎么样？除了一个出门耶稣以外，其他的门徒怎么样？殉道啊，好多都是殉道啊，只有一个没有被殉道的，就是老约翰，关在达摩岛，然后写了《启示录》这本书嘛。后来也是年老了，死去了，九十岁出头才死去。彼得是倒过十字架死。就今天耶稣在呼召我们的时候。他是呼召我们什么？不是去升官发财，他不是呼召我们去过一个美所谓的我们说啊追求一个美好的生活，他呼召我们什么？传扬他的国，活出他的真道。今天呢，在做门徒的时候，我说天国的文化。所以当耶稣他开口在第五章传讲天国的文化的时候呢，没有几个人可以做到。如果你做不到天国的文化，你就很难在天国里面生活。我们说有 culture shock 啊，我们去到国外的时候，我们开始要过国外生活，我们说 culture shock， 就是说我们有文化冲突。我刚从这个英国回来，哇，我们想哇，英国是一个很美的地方，对不对？哇，我看到大英国，大英伦帝国啊，曾经统霸天下。那去到那边呢，也不过如此啊，有点沾沾。今天整个欧洲在沦落，你看到街道，你知道这个国家大概是在沦落，没有收拾的太好这样子。我去纽西兰，我去澳洲呢就很好，他们就做得很美了这个环境。那无论如何去那边，我们说哇那边很冷很爽，不是啊，那边很冷，但是也很干啊，干到哇这个皮都。整条茶油抹油啊，不然就会爆裂了你的皮肤。那空气很清新，但是呢，太什么太干，那你呼吸的时候会流鼻涕的。所以呢，你去到新的国家里面，你未必很快就适应那个国家啊。虽然那个国家是很好，我们说过很好啊，英国当然不是最好的全世界啊。但是我去到纽西兰，这同样也有个问题啊，也是也要重新适应。我也是有几天的头痛啊，他们说是感冒，我们这里感冒是一定流鼻水的啊，就叫感冒啊，那边的感冒是头痛，
然后喝很多水，喝很多水就没事。那你要进入神的国的时候，神的国当然是很美好，但是我们会发现到，不是每个基督徒进入神的国的时候是充满欢喜快乐。他们进入神的国的一阵子以后，他们就说：“牧师整天叫我，好像灵修、祷告、奉献、服事，这是什么来的啊？”就好像那些年轻人呢、啊，很讨厌过什么除夕啊，吃团年饭。他们说团年饭是谁发明的哦？那是请问除夕好不好啊？团年饭好不好啊？那很好啊，因为是团结家庭。所以很多那些不懂得团年饭、除夕的年轻小伙子，谁发明团年饭啊？同样的，我们来到神国里面，你到底能不能领悟天国的奥秘？如果你领悟天国的奥秘，你会很享受这个天国的每一天的生活。分别就在这里，关键就在这里。所以他们来跟随耶稣基督的时候，他们听过他们的老师施洗约翰看到神的羔羊，涂去世人的罪。因为在他们这个门徒的生活里面，他们在那个时候是一个兵荒马乱的时代，是一个非常困乱的一个时代。罗马的政权，宗教的混乱，有撒都盖人把宗教的信仰都搞得一塌糊涂。他们掌管这个圣殿里面的职权，但是他们的教导是不相信复活的，是不相天使的。如果今天我们说没有复活，没有天使，就像今天的教会里面也有这种，我们是可以同性恋的，神爱同志，有没有？今天我们也看到好一些教会在教导，来信耶稣，神一定是祝福你的，怎样祝福你呢？一定叫你富有的，你不富有呢，就不可能了啊！因为你成为主的门徒，一定是会富有的，因为神是富有的神。听起来很不错啊，所以我们也希望我们能够富有，我们都可以得到呢，不会生病的，人是不会生病的，因为呢，神给我们身体是不会生病的。结果你生病了，我生病了，我今天还是生病了，所以我还在吃药。你会不会生病？人会不会生病？生病就不是神的旨意，对吗？大家都听我这样讲，赶快摇头啊！如果今天有一个讲经说：“哦，神要健健康的身体，哇！”我说：“我们不会生病的，会百刀什么百毒不侵，百刀不入，刀枪不入啊！”我们都会相信那种的。所谓的那种那一套东西，我们必须真正回到圣经里面来看神的整个启示。你要做主的门徒，要做怎样的门徒？耶稣说，如果你要跟从我，你当舍己，你当死掉你自己，然后才来跟从我。我一讲完，可能一半就没有人来，下个星期少了一半。巴斯马克来找我，上个孔牧师说了什么信息啊？吓到了大家，你请问是不是耶稣讲的这句话？有没有白纸黑字？还是耶稣用隐喻？然后他们就解释，耶稣没有啦，耶稣是用隐喻啦，这个比喻不了啦，不是真的讲这样讲。没有，耶稣说了三次，他会上耶路撒冷，然后被文士、祭司长判死刑，定死的家，结果他真的是被定死的家。神国、天国的文化呢？是跟我们地上的文化是完全不一样的东西。我们说多是好，在神国里面，多未必是好。耶稣说什么？天国就像芥菜种，你们叫什么？叫芥菜种。我们有没有吃苏西啊？那个叫什么？瓦萨比啊，瓦萨比就是芥菜种做的啊 ，mustard 啊。它虽然很小。但是呢，它长出来就像一棵大树。今天你看到这个，我们真的这接下来殿堂对不对？现在很小，但是你从来不知道，如果你愿意在神国里面来栽种，有一天你忽然间你看到神的国也能这么扩大，有一天哪一天我不知道啊，在天堂还是在地上你会看到。所以 Debra 姐妹她愿意来这里读书，就是她看到这个东西，对吧？当然，如果两年过后还是这样的人数，
就持续下去。但是奉主的名说，我们要倍增啊，对不对？国父放两个小钱，耶稣说什么？这是最大的奉献，所以以后我们只放两个小钱就好了。啊，不是，他两个小钱是他全部的养生啊，也是他整个窝的都掉进去的这个意思，这至少他最大的奉献。天国里面很多的观念跟我们很多不一样。我们来看一句经文，你就相信啊，在路加福音，路加福音第六章，路加福音第六章第二十节，我们都不喜欢贫穷啊，有谁喜欢贫穷？没喜欢贫穷，但是他说什么呢？贫穷的人有福。OK， 贫穷的人有福了。所以你要有福吗？还是要先福有？你选一个啊！我让你选了。要福有呢，还是要有福？有福。真的吗？在教会里面，我们每次说有福有福，出来的时候富有富有。你看到没有？天国的文化，如果你不能够成为主的门徒，你不能够明白天国的文化，就不能够在天国里面享有天国的日子。我在英国里面看到好一些人很幸福。哎，戴布拉也去过英国，英国里面好多那些移民啊，我们这些国人、中国人、香港人、马来西亚、新加坡人的，过他们过来的时候也不痛。哎呀，读博士、读硕士的在餐馆做工，还不是做老板啊，写大饼啊，多的是。银行啊，在银行做是银行工作的，去餐厅里面，而且劳力的做好长的时间，因为他们在那个新的文化里面不能够融入那个文化。有一个博士 PhD， 在我离开英国之前，他的工作也是在餐馆里面做，那你不要给人关。就是去了一关，全部的关都是做餐馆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我说好一些的，好一些就是好一些，读了书了，找到工作了。我有个朋友，在台湾做过工，在马来西亚做工，银行的高职，公司的高职，做什么工？洗厕所，洗 post office 的厕所，也是赚好多钱。那我们进入神的国里面，我们的生活到底是怎样的？是自由的吗？是喜乐的吗？神允许我们进入神国的人是喜乐自由的，对不对？是丰盛的，对吗？你有没有？如果你没有的话，你要思考一下，到底我这个人有没有愿意接受神国的天国的文化？我愿不愿意成为基督的门徒？因为你还有这两样东西的时候，你进不了天国。你进去了好像 you're out of place， 就是好像格格不入。如果你真是主的门徒，如果你真是进入神的国，你一定有喜乐。你都被关在监牢里面，有没有喜乐？保罗关在监牢里面，有没有喜乐？夜半歌，希拉跟这个保罗在唱赞美神，唱到铁链挣断，唱到这个牢门打开，看到天使把人带出去。所以主的门徒一定有耶稣在他们生命里，即使深如黑月，在这个地牢里面的生活的时候，耶稣跟他们是更靠近的。所以你生活里面有问题的时候，耶稣应该是可以跟你更靠近。所以这里说贫穷的人有福了，哇哦！有没有shake你的观念呢？啊，我们一直说哦，对呀，主祝福你，哇，我 promotion 了，哇，主祝福你，恭喜恭喜，我被辞职了，哎呦，可怜，为你祷告，安慰你啊。我们的观念是这样的呗，你赚不到钱，你日子不好，我们说你是很可怜的，
所以神国王的观念不是这样，因为你在读雅各书的时候也是这样。雅各书是什么呢？雅各书吗？雅各是耶稣的弟弟写的那本书，后来成了这个使徒。他是富有的人啊，如果今天呢，你已经富足了，我不用替他太高兴。他说是富足人这个衰败，你也不用替他太担心。贫穷人身高也不要替他太高兴，因为这两样都要过去，都要成为明智的黄花。你会成为明智的黄花吗？你这个人很奇怪啊，我们好像有点会死的吗？感觉上，因为我们有没有死过吗？怎么不会觉得说死离我们很近？我要告诉你们，连八十岁的人他们都不觉得自己会死，你相信吗？不相信啊？你去看看那个老人家，没有病的啦，他以为死亡离他们很远哦，其实一步之遥罢了。那我们每个人生命都是一样，我们都会成为明智的黄花。不论今天你是多么的貌美如花，啊，对吗？无论以前我们是多么的英俊潇洒，有一天我慢慢的会慢慢走路，啊，我已经过四十了，唉，很快了。想当年，才不久前，我还是很会跑，很会跳，现在还是可以跑，可以跳，但是大大不如前，尤其是受伤过后。所以他说什么？贫穷人有福了。你重病的时候，你潦倒的时候，神依然说什么？你还是有福气的。只要你还在基督的国里面，只要你还是主的门徒，无论你是感情破裂了，关系吹了，主说什么呢？贫穷人有福了。很多时候事情的发生，神是要我们一步一步的进入他丰盛的国度。我在说，你跟随耶稣，你不是为了今生，严格来说，对吗？如果你是为了今生来跟随耶稣的，你是大错特错了。今天我要告诉你，教会为了一个信人，我必须传讲一些说，哎，来来来，信耶稣有好处，有好处。当然开始的时候，我们要帮助那些人，因为他信心不够啊，他必须看到一些好处，他愿意来教会，所以我们会派饭啊什么东西，这 OK 的哦，我没有反对这些啊，我们也应该帮助穷人。但是你来到耶稣的天国的门槛之前的时候，你要进入神国的时候，你要先明白，天国就是那不朽的永恒的国，就是永不会改变、永不会衰残的基业。而那个基业是何等的浩大！保罗看到了这个基业，保罗被提到三层天，就是提到乐园去。保罗亲眼看到，哇，上帝的国是多么的美、多么的伟大、多么的雄伟、多么的不朽。然后他就痛下决心，我这一生呢，我愿意是为耶稣。他说什么？活着是基督，死了就耶稣。所以他说，现今活着的不再是我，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。所以我说什么呢？我就把今生看为粪土，万事为粪土，为基督是至宝。为什么他可以讲这句话？今天你可以，我都不是我可以。所以我们还没有来到那个境界。所以今天我在讲这篇信息，我是在跟你一起鼓励，彼此鼓励，我们要进神国，我们必须要改变，因为神国里面可能我们不是很完全的了解那个奥秘，我们不是很太清楚。当我们真的明白而清楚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放掉这世上所有的一切。当然我不说这世上的一切都是邪恶，都是不好，不是，因为这世上的好一些东西都是神创造的，神创造的原本也是美好的，只不过一个事实，罪已经进入了世界。无论这世界多么美好的东西，健康、财富、感情、婚姻、事业，它都有罪性在里面，它都会衰残，它会坠落，它有含有罪性，它不能够永远长久，所以这个肉身也会怎样呢？也会灭亡，会吗？再过，哎，给他50年好不好？50年这个人还有在吗？应该是不在了，对不对？90岁、90多岁了啊，还会在吗？我都不希望有在了，你希望我都不希望，还一定会成为过去。我的财富能给谁啊？啊，捐给那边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你们可以写约啊，你们可以写遗嘱，你可以把部分遗嘱给教会，这是好的，因为这还可以继续在神国里面被增建，知道吗？
给那些不孝子他挂几天就完了，他连你的墓都不去烧啊。哎，请问我们说要孝敬要孝道啊，那些我们说哎信的主就没有拜我们老祖宗，请问在我们当中里面呢，你可以告诉我你的正祖父的名字叫什么？祖父可以了，可能祖父叫什么？祖父都不知道，还说祖宗十八代。所以这个时代会过去，你的财富会过去，你的美貌会过去，你的健康会过去，所有东西都会过去，神的国却永远长久。所以耶稣说，我的一话一笔一画都要成就。耶稣说什么？贫穷的人有福了，因为神的国是你们的。你们饥饿的人怎样？你们有没有饥饿？有事了。OK， 等一下我们先看看什么是叫饥饿，因为你们将要饱足。爱哭的人有福了吗？哦，有福了，有哭，就有没有哭？有没有眼泪？有福，没有眼泪，没有福。因为你们要喜笑，将来要喜笑，将要喜笑，就是以后你要喜笑。人为人子恨恶你们，拒绝你们，辱骂你们，去掉你们的名，以为是你们就有福了。当那日几时啊？奥林匹来的时候，当那日。上次上奥林匹讲台的时候，上天堂的奥林匹的讲台的时候，那日啊，你们要欢喜跳跃，因为你们在天上的赏赐是大的。所以当然是在什么，在天上的日子啊。你们的祖宗带薪资也是这样，但你们这些扶助的人怎样？这里有没有扶助人？对不起啊，不是我说你有话，是圣经说的。OK， 因为你们受过你们的安慰啊，你们饱足的人有话了，有没有吃饱这些啊？因为你们将要饥饿，喜笑的人有祸了，你们将哀痛哭泣。人都说你们好的时候，你们就有祸了，因为他们的祖宗代假先知都是这样。这个经文不是说你就不可以富有，你就不应该饱足，你就不应该喜笑，没有，因为在圣经其他的部分也告诉我们，你们要常常喜乐。我在说你们要喜乐，对不对？而是说很多人不理会神，不知道神国，也没有为神国而着急，没有圣国而摆上，他们的生活就是他们的肚腹，他们的王就是他们的自己的肚腹，他们为了就是自己的王国、自己的生活、自己的名利、自己的利益、自己的好处。像这样自私自利的人，没有把神放在心目中的人，他们有一天他们结局就是很可悲。无论今天他们看来是多么的风光，但是如果这些人他们不愿意把自己的主权交在耶稣基督的权下，为基督而活，他们就不能够得到真正的满足、真正的喜乐和真正的富足。今天富有人可以进神国吗？耶稣说什么？富有的人进神国怎样？很难，对不对？好像骆驼要穿过那个针的茧啊，那个洞。但是神说，耶稣说一句话：在神凡事都。也就是说，今天扶助的人还是可以进神国，因为在神凡事，但是你们扶助的人有艰难，所以不要太羡慕那些有钱的人，因为他们增加是大的。如果今天你赚到，我们说要十亿奉献呢，赚到1000块，你的奉献是多少？100，赔不赔给？主啊，我的100块，献上给你，哇，很高兴哦，献给主呢。当你赚到10000块的时候，怎样呢？多少钱？1000。1000可以拿出来吗？今天 Baskin Robbins 的 ice cream 一 free， 大家排这么长，我1000块可以买几桶的 ice cream 呢？我可以买 iPhone 半年了，对不对？2个月的风险我可以买一个 iPhone。 如果你赚100000呢，是多少？今天有没有人赚10000啊？100000有没有？基督徒有没有基督徒赚100000的？有没有？有，很多，在 KL 很多，新加坡更多啊，10000啊，10000就10000可以做什么？好用哦，10000，哇，流口水了，10000啊，好用哦。所以扶助的人他们进神国是比较困难，但是他们没有想到，如果你赚1000，你给100，你拿到多少？900。你赚10000，你给1000，你拿到多少？9000。你要9000还是900？9000啊，那问题是要给1000的，好像，对不对？那再说，你要
赚一百千给十千，就是你拿九十千，你要拿九十千还是拿九百？九十千。九十千，那你为什么不能给十千呢？我们都这样说的时候，好像很容易、很愿意，对不对？等那一天啊、哦，赚大钱的时候，我看你怎么。我主啊，我还有很多福利还没有给薪水啊。我主啊，这经济还不是太好啊，必须储赌一些粮先啊。我的仓库要建立大一点点先啊，啊，饥荒一年来说还可以顶一下。我们都很多的理由，很多的借口。我要告诉你，今天马来西亚的收入比起柬埔寨、印度、非洲好些了，像他们一个月只有1美元、2美元。所以你能不能给？你应该可以给，你不要给任何的借口。问题是，你明白不明白？天国的文化，天国的文化就是这样子。好，我们继续看天国的文化。我们看回这个马太福音，马太福音，刚才我们看了啊，这个第五章，所以。耶稣基督开始把这个天国的文化 launch up。耶稣看见第五章第一节，看见许多的人到了上了山去坐下，门徒就到跟前来，他就开口教训他们说：“虚心的人有福了，因为天国是他的；哀痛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安慰；温柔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。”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饱足；怜惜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怜惜；清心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见神；舌和睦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称为神的儿子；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，因为天国是他们的；人若因我辱骂你们、逼迫你们、扭造各样坏话毁谤你们，你们就有福了。应当欢喜快乐，因为你们在天上的赏赐是大的。在你们以前的先知，人也是这样逼迫他们。所以这就是天国的文化。那耶稣在讲这些文化的时候呢，我们好像是听懂，又好像不是懂。所以如果你听懂了，你就开始可以进入这个神的文化。神的文化里面是叫你真正的刚强、兴盛、富足、喜乐和自由。这个喜乐、自由、丰盛和强盛呢，超越过这个人世间能够给你的。也就是说，今天你的得胜不在乎你的户口有多少，你这个人的价值不在你的银行的户口有多少，也不在乎你的身份到底结了婚没有、有没有孩子、是经理还是什么什么的，不是，也不是你的美貌到底有多美，还是你的衣服比别人有没有比较漂亮，都不是。无论神给你的、量给你的，都是最适合你的，也是能够荣耀上帝的。在你的岗位、在你的家里面、在你的地位、在你的环境里面，你总是能够为主做见证。所以你开始明白真正的福气的时候，你才能够活在天国的文化、天国的福气里面。现在再问你，羡不羡慕天国的福气？你真的羡慕，你就可以开始明白这耶稣讲的八福里面的福气。如果你不羡慕，你一定不能够活在这个八种的福气。而这个福气他有讲话说，哦，耶稣就说中这个什么彩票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300万。耶稣就说，哦，做经理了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赚大钱。哦，考试 straight A 13个A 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被称为聪明的人。哦，五尺六寸以上的女孩子有福了，因为他们称为模特儿。哦，有晚礼服最漂亮像白雪公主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以进入美丽的晚宴。有没有？哦，遇到BMW 的王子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必嫁入豪门，从此过着王子与公主幸福快乐的生活。那你先讲，他是什么？虚心的人有福。什么是虚心呢？
他甚至没有讲子孙满堂的人有福了，这是我们中国人的观念，没有。他甚至不讲出入平安的人有福了，他说虚心的人有福了，表示你进入神国，比子孙满堂，比富贵花开，啊，比什么什么都更好更重要。这是天国，天国的伟业，天国的巨业。昨天遇到一个弟兄，他脚痛，昨天还是前天，实际上脚痛，说不用紧，弟兄复活的日子这就给你一个好的脚了，对吧？所以今天我们有暂时的苦楚，是照叫我们提醒我们，有一天我们有极大的盼望在天上。所以天堂，我要提醒你，你的盼望在天上，你要持守，年轻人，你要更加的持守，因为你们路比我们还长。我们走了一大半，我们走了24年了，哈哈，六年。所以有人说：“哎呀，你40多岁啊？”哎呦，我们还年轻。我说你不要生气啊，感谢主，我已经过了这个40年了啊。我已经跑了半途，你还要我跑回去啊？我才不要，我宁可这个年龄。所以你应该比我更幸福嘛，你比我更年长，对不对？不要告诉我没事，多少啊？所以你们跑得更远的人，你们不要说：“哎呀，我老了没有用。”不是，感谢主，你已经跑了人生一大步了。但是问题是，你没有把为主而玩，你没有为主而玩，就是浪费时间。好，虚心的人，什么会是虚心的人有福呢？什么叫虚心？英文的虚心是什么呢 ？Poor in the spirit， 就是说灵里面很没有的意思。灵没有，神国里面不是越富足越好，就是越福吗？不是说越 poor 越穷越好，是穷什么意思呢？这个穷什么？虚心。中文传承也是很传承这个方面，是 poor in the spirit， 就是说我的灵是很贫穷，也就是说我看到我自己很空很需要，我这个人其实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不是，我需要神。所以你这样的人，你才会去向神来说，主啊，你来充满我，你才会去追求上帝，你才会觉得说，哦，主啊，离开你我是很可怜的，明白吗？今天很多人不要上帝是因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些人都很富有，都很健康，都很貌美。有一个年轻告诉我，我不需要福音，因为我现在很幸福快乐。啊，10多岁的小伙子对我说，我在分享福音的时候，他对我说，我不需要你的福音。我这样说，我说恭喜你啊，神祝福你啊，但是你的日子还长呢 啊，你等着瞧吧，看那天来不来临。啊，上了年纪人都会笑了啊，因为上了年纪人都知道呢。痛苦的日子一定会来到我们身上，逃都逃不掉，生老病死谁能逃得了？不用到老，不用病啊。我们说这个少年不知愁滋味，请问少年愁不愁？不愁。少年不知愁滋味嘛，很多人他们不知愁滋味，其实他们有他们的苦愁，不苦愁他们怎么整天要找 happy？ 他们一坐下来就很难啊，一定要动的。要哀动人有福了。什么是哀动呢？就是听到别人的哭泣，看到别人的需要，他的焦点不再是自己了，他的焦点是看到比他更糟糕的人，更需要的人。这样你比较的时候，你就觉得，我就会感恩。所以如果你今天你觉得很不幸啊，请你到叫 GH 的地方走一走， General Hospital 去走一走，看看那些所谓的可怜人在那边，又穷又病又绝望又悲哀的人都在那里，走一走。所以神要我们常有哀动的心，因为你哀动了，你才会把焦点放在自己。然后哀动人怎样有福呢？他们就必得安慰。虚心人怎样有福呢？因为天国就是他们的。你要成为有天国呢，你就是开始要虚心。你要成为怎样有这个安慰的人，你就是叫哀动的人。第三呢，温柔的人有福了。什么是温柔呢？温柔就是不以暴恶报，温柔就是非暴力、非恨、非报复，不以牙还牙。我们生命中都会有遇到
人家得罪我们的时候，亏欠我们的时候，有没有？别人伤害你，别人欺负你，别人亏待你，但是你告诉我们，你要温柔对他们。那打你左脸的，你右脸要给他打，哇！但是这就是天国的文化，你能不能接受？别人说这个是很奇怪的东西，怎么右脸给他打了，左脸还要给他打？走了一里路还要走二里路，这是天国的精神。天国的精神就是一个温柔的精神。这个温柔的精神是什么呢？就是赋予恶报。今天我们看到电影的什么暴力美学，听懂吗？哇，啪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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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就抱着他脸就噗噗噗噗噗噗噗怎么样？还有拿手插入他的胸口，插进去，拿他心，插插，怎么样？有没有看电影？好多啊！现在就暴力美学，年轻人，你看这些电影，你以为哇，很刺激，很爽，这是刚好跟天国的文化是大相庭径，刚好相反，完全相反。你越走向那个方向，你越看这样电影，你就成为魔鬼的本土。看鬼戏啊什么，都是走到路，所以天国什么？天国是不是叫我这样子？天国是温柔的人有福的，就是不要以恨报恨，以恶报恨，你就是要去饶恕。如果你开始明白耶稣讲的，哦，就是天国的福分，你愿意去以温柔的时候，你就讲温柔讲有福，因为他们必承受地土。什么意思呢？也就是说，承受地土就是得胜者。我去了一个国家，我能承受地图，我就是得胜。如果我能买下隔壁家的物质，我就怎样呢？我就是富足的富有，对不对？我能买下槟城的土地，我就怎样？哦，我就是很富有，对不对？真正的一个占领，我们说占领者，不是侵略者，占领者，就是我能够得到，我能得胜，我能够得到你胜过我的这个仇恨，得到你这个对我的信任和尊敬。我就是要问你，伤害我，你得罪我，但是我愿意温柔。我一个朋友，那时候我不是基督徒，哇，这个朋友比较小气和自私一点。但是那时候我的想法是，哎，算了，他这样子，我还是带他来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的心目中我是他最好的朋友。我原来我是他最好的朋友，但是他不是我最好的朋友。因为我都是朋友啊，因为我愿意在他做错的时候啊，我愿意饶恕他。那时候我还不是基督徒，但是那时候我已经得着他，你知道我是什么？因为在他心目中我是很重要的，因为他做错我都可以饶恕他。他甚至有时候讲话都啊骂人的时候都是很刻薄的，男孩子，现在去了别的国家住，所以。天国就是这样子，你能够温柔，有人欺负你，有人得罪你，你愿意对他温柔的时候，你就反而得着了他，胜过他。饥渴慕义的人有福了。这个饥渴慕义是指什么呢？这个饥渴慕义不是说你很想神的国，也不是。这个义呢，是讲到天国的神国的公义，也就是说，你的生命中，你就是想说我要成就神的国，你心中想的不再是说我要怎样怎样怎样，我说我的生命以后要被主使用。这是说一个渴慕公义的人，这个饥渴慕义的人，这饥渴慕义的人就是我的生活不再说啊，我的子孙会过得怎么样，啊，我的家庭会怎么样，以后我会怎么样，而是想到是教会怎么样，神国会怎么样，那世上的人你们会怎么样？常想到这样的人，他们会怎样呢？他们就会必得保住，因为真正保住的人生，不在于这个世上的追逐，还有用什么，还是有什么安全。真正的保住还是因为你的生命已经成就了天国的事情。也就是说，今天如果你愿意把自己生命栽种在神国里面，你就有保住感。你到底听懂吗？你听懂吗？你的满足，我们人生就是要满足的。不是满足的保住，不是说我吃你吃饱了，但是你心灵空虚啊，对吗？你心灵空虚，你就讲什么？找乐子啊！啊，中国人说找乐子，要不然什么？找感情啊，爱情啊，找什么？找刺激啊，找什么？
找金钱啊，找名利啊，找你才能满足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们人的生活里面，到底这东西很重要吗？请问李宗伟的金牌很重要吗？给大家讲不重要啊，在某个程度上它是很重要，因为是全国的骄傲，对不对？我马来西亚 money， 那他们在打的时候，他们一喊 money 是 money， 我在想，如果是李宗伟，你们一喊 money， 我也不 money， 因为什么？我一想到马来西亚，马来西亚可能就不打 money 了，所以他必须喊 money， 对不对？无论如何，李宗伟的金牌，在某个程度它也是有它的重要性，因为这是全国的作用啊，我的应用也可以了。快乐的日子，但是今天我要说什么呢？无论他赢金牌还是赢银牌，那还是会过去，对不对？还是会。所以你的满足是在于这个人世间的东西呢，还是在于有一种东西是让你能够维持那种满足感的？那就是神的福。今天你打赢了，你满足了；今天打输了，你就很泄气。但人生是要这样吗？你考试考好成绩，你就开心，考不好你就沮丧。你今天工作顺利，你就很开心；你工作不顺利，你就怎样？就沮丧。今天你在踢球踢赢了，哇，你开心；踢输了，你就沮丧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在生活里面，真正的保住什么？就是因为我们饥渴慕义，我们愿意建立神的国，所以你朝这个方向前进的时候呢，你就会常常处于一种饱足的状态。这饱足的状态里面，就是不是这世上任何东西可以填满的，所以你愿意听，你愿意去行，你就有保住。但是你认为说，哎，还是不可能，那你继续追逐你的外面的东西，你看看你能不能保住。下个星期回来告诉我。昨天我终于保住了，因为我找到一辆新车啊，我买了新车，我很开心。这个世界开心的东西啊，他们说最长是多久了吗？两个星期。谈恋爱很开心，哇，牵手的滋味。两个星期，买屋子很开心。两个星期开始漏水了，要换这个换那个，我怕有钱了啊，怕人家来偷啊，这是什么什么？娶到美丽的老婆也怕心，怕人家抢去，很多问题。OK， 但是呢，你饥渴慕义呢，你就不怕这些。无论我身上有什么，没有什么，同时间我还是什么，我还是保住。我容易出一种保住的感觉，我有就是那种满足的感觉，我不会受影响。这是饥渴慕义。接下来什么呢？怜悯人的有福了，他们必蒙怜悯。就是说愿意去了解了，先同情。也教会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先恩典后奖励。大家说先恩典，先恩典后奖励，后奖励。也就是说教会里面的事情就是这样，我们要怜悯人，怜悯先求从教会开始。他做错了，他说做错就出来骂，出来着，为什么这我啊？教会这样，没这样。以前我是这样啊，哎，弟兄，我已经讲过了，规条一、规条二，你看你没有 follow， 不是这样，这规条是帮助我们整理教会，但是你要先恩典，出发点先恩典，先出一种饶恕、宽恕、同情、同理的心，而不是说我要指责你有问题。所以联系的人，他们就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蒙怜悯。你教会的服侍人，你这句话是给你的。你服侍人，你服侍教会的时候，你当然要求自己好一点，但是在别人做错的时候，你要先联系。其实你应该先联系你自己。你做不好，今天如果我站在这里，我的表现不好，我回去玩试试。你这个人呢，为什么今天这样？需要这样吗？啊，除非我没有努力过。但是我要先恩典，上帝已经怜悯我。就是我今天我犯罪，听好啊，今天我犯了一个罪，你要先怎样？主啊，责备我，惩罚我，是不是这样子？有些人是这样子的，有两个极端，有些人，主啊，谢谢你恩典就可以了，我就再继续犯罪了，有些人是这样。另外一些人，我整天自责，不是需要这样，你要先恩典，因为神的国里面是先恩典，你从始犯罪，神才是给你这个恩典。但是是什么？不要再犯罪，啊，不说恩典就可以继续犯罪，不是这个意思。但是有些人是跑出一个极端，我成天定罪、定罪、定罪，可以定别人罪、定罪，他绑自己、绑自己，绑你、绑你、绑你、绑，大家都绑，有空就绑来绑，绑了大家不能喘气，不需要我们解开解开。喜乐喜年来了，我们九月十六号喜年了，喜年已经来了，我们应该松开那个捆绑人的绳索，松开，松开，松开。
先恩典。所以在神国里面，你不需要对自己太苛刻，也不需要对别人太苛刻。在神国里面，你要什么？人性。清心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得见神。什么是清心呢？就是动机很单纯，心态很单纯。我不要复杂，不要想得太复杂。我这个要这样这样，不是说你变成笨了吗？因为我们说单纯跟这个叫什么愚蠢，一线之差啊。很多人是 innocent 啊 ignorant 啊 ，just a gap 嘛。innocent 啊，什么叫 innocent？ 无知这样单纯，英文是 innocent。你知道我说什么？神国里面是要我们有智慧，因为神国这建造是要智慧，你建立教会呢是要有智慧的。我给大家一些提议啊，这个聚会可能敬拜的时候。我还是觉得有点太慢了，后面可以亮了，这里可以亮一点，可能就好了。这是我的一个小小意见，你可以接纳，你可以不接纳。所以这叫智慧。给我的观察是，哦，可以亮一点点，就因为有些人一见，哇，这是什么吸烟，还是哇什么一觉太黑，太暗。后面按，因为大家是给自在的情感，那前面可以亮一点点，这是我的。用亮到讲，像钻石这样亮，大概有点亮一点点，感觉上好像看起来很清楚这样子，就可以，这个没有打叉就可以了，就看到这个，我把它亮一点点。那教会也是要智慧，但是呢，神国是什么？是要清楚的、清晰的。我们的动机都是要单纯，你为什么要服侍神？你为什么要奉献？我就是要给上帝嘛，就是这样的。我为什么服侍？因为我爱神，我爱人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耶稣什么呢？你们要变成什么小孩子的样子？这里有小孩子。那变成小孩子的样子是什么意思呢？因为小孩子是很单纯，小孩子是很他不好吃，他说不好吃，对不对？如果你在他面前，他觉得你很胖，他说你很胖啊，他会掩饰他自己。当然我不是，所以你看到愚蠢跟。这个单纯是一线之差，你不要愚蠢到你就跟弟兄你很难看，姐妹啊你很丑，你就完了，就不小孩子的样子了。意思说你要变成小孩子的样子，就是说你是这个心里很单纯，但是你的手法要老练，心里要单纯，手法要老练。你知道我说什么吗？你处人待事要老练，要有智慧。上帝说说要用你的言，要调的言味，就说要有说的很好，人家听得舒服。就好像我们说是那个三文治啊，里面是肉，但是上面是面包，下面也是面包，不是面包。就是说话艺术。哎，你好，先跟你聊一下感受，然后才进入主题。进入主题了，又再 cover 一下 butter 啊，然后面包。哦 ，OK， 这没事的，可以的，大姐你听到了啊。你的重点是重点，那个那块肉我吃到了它，但是我也吃到面包，也吃到牛油，所以人家就听得很舒服。所以，但是呢，清心的人有福了。你来到教会，你的动机很单纯。你这里不是来找女朋友，不是要来找男朋友，来这里不是要升官，不是要发财，来这里不是要成 superstar， 要成为有发挥的地方。当然，在这个过程里面，他有这些试探会进来，但是。你来这里，我只要敬拜神，我只是来这里爱神，我只要是服侍神。如果有什么动机出现的时候，我说我要祷告，我说神啊，你把这念头出去，啊，洁净我的念头，就这样。我们是有罪心的，你也不是哦，我有罪，我不能，不是。所以是什么呢？我要联系自己，就说神，你拿这个念头，就保持那种清心，清心。因为清心的就是怎样呢？清心是怎样？清心的他有什么福气？清心的怎样？得以见神啊！所以我说，你要成为耶稣的门徒，你必须看到耶稣，听到耶稣，摸到耶稣，与耶稣同行。你一个条件清醒，你必须很单纯的来跟随耶稣。第七，使人和睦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成为神的儿子。所以你看到，在教会里面，你不能够搞纷争，你总是要谋和平。和平有五种和平，第一种和平。自己与神关系要和平，第二种和平，与人的关系要和平，
第三个和平是你自己要和平，自己要及自己和平。第四个和平要使别人跟别人和平。第五个和平是要使人跟神。这五种的和平要同时发生。这使人和睦人有福了，因为他们必称为神的。所以你要知道谁是神的儿子、神的儿女，使人和平的就是神的儿女。为义受逼迫的人有福了，因为天国是他的。到最后，天国的文化就是说，你愿意为神的国来那个地步受逼迫。今天你来教会，会受到父母的反对、家人的反对、太太的反对、丈夫的反对，有没有？还是有。他们可能没有像过去这样强烈，但是他们还是有这种反对，还是朋友要反对你来，你朋友反对，男朋友反对也是有。但是如果你愿意为受逼迫的，天国就是你的。所以很多人不能够拥有神国，因为他们有太多的什么呢？包袱累赘。他们宁可讨人喜悦，也不讨神喜悦，他们就失去了神国。但是人若为义受逼迫，为了神的义，神喜欢什么，我就为他做。像这样的人呢，天国就是他们。因为人若因我辱骂你们、逼迫你们、你们造各样坏话毁谤你们，你们就有福了，应当欢喜快乐，因为你们在天上赏赐是大的。因为在你们以前的先知，人也是这样逼迫的。今天你是不是主的门徒？主的门徒呢，耶稣一呼召他们的时候，他们就认出这是弥赛亚，来跟从他。当施洗约翰对门徒说，看哪，神的羔羊，除去世人的罪孽，他们就即刻就跟随了他。我们说，夫子你在那里说，我要跟你同行。今天如果你要进入神国，你是要这样，要一个勇气。你不是太明白，但是你明白一样东西，教会，基督的教会是天国，圣经是神的启示和话语，神给我们今生的应许和来世的我们盼望，他必会在今生里面保守你、看顾你，你一定在永恒里面为你预备长留那永恒不朽的基业。这就是我们要跟随耶稣基督的一个最重要也是最后的一个引领。但是我们必须看到耶稣、摸到耶稣、听到耶稣，我们才说我们是他的门徒。当我们知道我们是主的门徒的时候，我们开始进入神的天国的文化里面。因为这位人子、这位耶稣，他是天国的君王，他要建立一个天国的国度。这国度里面是新的文化，这个文化刚好跟这个世界的文化是相抵触的，是很大不一样的。这世界要暴力，他是要和平；这世界要享受、要放纵，这刚好是戒指，要和平的。真正的喜乐不在你拥有什么，而是在神里面刻意这个积木刻意。真正的成为神的儿女，不是以报这个以恶，这个是什么？以报以报，以恶还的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而是以温柔。整个神国里面是清新的，不是要追逐的，是清新单纯的，像小孩子一样的师父。这样我们就藏在神的国里面，我们就能够每一天都有满足。我们不用再考虑明天要煮什么菜，要穿什么衣服，要梳什么发型，要跟谁约定约会，要向谁做生意，都不是我们所要去忧虑的。请问在座的每一个人，有谁是饿肚子的？有谁是穿不够的？橱里面就有两件衣服的，家里就有两双鞋子。以前我只有一双鞋子，我小时候真的只有一双鞋子，拖鞋。小时候就没有了，因为家里很穷。今天我相信你们家里很多鞋子，对，很多衣服，衣橱里面还要买来买，对。今天有谁你是觉得很自己不幸？那无论如何你多不幸，耶稣说什么？耶稣说你的不幸里面刚好是神给你的祝福。如果今天你刚好你生命中遇到困难的事情，有什么贫穷的人有福了，哀哭的人有福了，因为你们要得安慰。所以在神国里面，你看多好。无论你是付出了还是亏这个贫缺的时候，神的保守同时间都出现。明白我说什么吗？所以保罗说什么呢？或亏欠，或有余，或饥饿，或饱足，或富足，或缺乏，我都得了贫缺。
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我凡事都能做。所以真正在耶稣基督国度里面的人，我们一无所缺，真的。我们只要明白这个真理，就不被撒旦的谎言的欺骗。你一定要这个，要这个，你才是快乐的。你要这个，这个，这个，你才是快乐的。你要这样，这样，你才是最美的。没有，请问，得来修理美吗？满脸的皱纹，对，但是她是全世界最漂亮的女人，至少从上帝的宝座看下来，她是非常美的，因为她有非常善良的委身牺牲的心，知道她死去。同年同日死去的时候，应该还有一个女人叫戴安娜，对不对？她也是很美很美，但是上帝看下来，这女人并不是太美，因为她放荡，她跟一个埃及的富商在一起，这叫什么？过一个淫乱、奸淫的生活，她会为王妃。他是一个贫穷的人，他很富有，在王宫里面，不停看那个王宫里面住，很富有，很有财富。他财富最近才传给威廉的这个孩子叫威廉，但是他是最贫穷的人，他心里空虚，他时常有苦楚，很埋怨，跟查理王子不和，这样的人怎么样呢？两个都上了这个离开的世界，一个可能上了天上，一个可能就失去下来。所以你在决定下你的人生要过一个怎样的人生。我们来祷告。